欢迎收看国庆假期回来上班，苗子香香的家人们中午好啊！睡醒太阳好大，换好衣服就出门上班了。停好车走去市场，还没吃午饭，先吃一个香蕉垫肚子。这个墨镜可真酷，戴上香菜就是明星了。赶紧先关注我，提前成为女明星的粉丝。开门开门，谁是五号就开门上班？是我是我是香菜。还编完还没玩尽兴就回来搬砖打工了，全身心投入工作。国庆那几天没有好好工作，很多的信息都没回复到。我们档口关门的时候东西很多，所以开门整理很久，音响有的我们都摆在门口吸引客户。收拾好先把自己收拾一下，收拾完又给粉丝试一下耳机，黑色我戴上去给你们看看，虽然耐脏，但是我还是适合白色系，黑色戴起来也是很酷的。月湖铝合金的黑色是这个颜色，现在金刚的黑色变成新二代的黑色了。突然感觉市场好冷，把衣服先穿上。这件灰色外套真的百搭，好像是我几十米团团入的。真的假期时候没啥人，我不换方哥听上那家伙。手机不带壳用，摔了我就换16。有粉丝要看妙控键盘的包装，我拍给他看一下。下午茶时间，一天啥事不干，就知道吃。还有麦当劳雪糕，吃完拍一下妙控键盘，因为太多宝宝有时候要看，我怕手机上没素材。背完货，快递小哥收完货下班，关门走了。小小身体，大大的能量。